望县别离情深第11集。谢允看出他的疑惑，无奈的笑了笑，本想解释一下，奈何身受重伤撑不了那么久，咳嗽几声，竟然吐了血出来。一休来看过，好不容易才让他情况缓和了一些。魏无羡心里有些难受，有没有什么办法治好他？一休也不是没有办法，只是所需灵物太多，尤其是紫玉莲，如今5大世家怕是全加起来，如今也没有多少。蓝忘机伸手轻轻捏了一下魏无羡的手，示意他不要开口。魏无羡迟疑了一下，还是选择相信蓝忘机。等到彻底没有外人以后，蓝忘机才开口解释：紫玉莲此等灵物太过稀有，怀璧其罪，魏应小心为上。魏无羡低下头，别人也就算了，他毕竟是阿苑和阿玉的父亲，更何况他还是我兄长的丈夫，该救的。蓝忘机见他心情不好，道：你若是想救也无妨，不过这件事我来办，而且你以后对外可千万莫要告诉别人关于紫玉莲的事情。魏无羡点点头，好。蓝忘机将他抱进怀里，万分怜惜道：你一定要好好的。魏无羡愣了一下，把头靠着他，别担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蓝忘机心里仍旧有些不安，他本想将魏无羡送回净室休息，但是魏无羡不愿意，拉着他一起去了后山。紫玉莲如今长势喜人，原本就不少，如今更是快要把整个湖泊给占满了。蓝湛，再带点这个过去吧，我看他伤得好重，多备一些，有备无患吗？看着他又摘了一些别的灵植，蓝忘机虽然没说什么，但是阻止了还想再去薅灵植的魏无羡。蓝忘机已经够了，温氏好歹是5大世家之一，不缺这些的。魏无羡想了想，也是，那你快去快回。说着伸手拉住蓝忘机，在他脸颊旁边吧唧了一口。蓝忘机心里那点不高兴顿时烟消云散。就算以前认识，就算可能有过喜欢，现在魏无羡是他的夫人，而且这本来就不是一个人，严格来说他们其实根本不认识。我会尽快回来，你要好好休息。将人背回净室以后，蓝忘机再三叮嘱以后，这才不舍得离开。刚回温室没多久的温若寒听说他来，别提多惊讶了，尤其是对方带来的东西。温若寒，蓝二公子，这蓝忘机这是看在魏婴的面子上给的，多的没有了。这话温若寒还真信，虽然里面的紫玉莲之类的稀有灵植确实太多了些，可是蓝家如果还有更多，怕是早就碾压其他世家了。温若寒，那就多谢了，等阿云好些了，我再让他登门道谢。一下子多了300多株紫玉莲，不只是谢云好了大半，一直昏迷未醒的北堂墨染也终于醒来。他伤得更重，生产以后元气大伤，又受了重伤，能保住这条命都是靠魏无羡舍了自己的金丹才护住，即便如此，也堪堪只是吊着一口气。谢允父母修为不俗，但是如今2人修为倒退极为厉害，只是勉强保住金丹而已。北堂默然醒来以后，得知自己弟弟已经嫁人生子，心里稍稍好受了一些。他的夫君是谁啊？谢允，蓝忘机。北堂默然愣了一会儿，才想起来，蓝家那位蓝二公子，就是和你很像那个吗？谢允点头，替他整理了一下盖着的毛毯，是他没错。阿宪大病一场，不记得以前的事情了。他搬出村子，遇到了蓝二公子，之后嫁入蓝氏。蓝先生很照顾阿苑和阿玉，对他也很好。北堂默然僵了一下，小心翼翼地看着他，你是不是知道了？谢允，没关系，你还活着就好。北堂默然眼泪一下子滚落下来。当年他们想要回温氏成亲，但是却被迫逃亡，无数次想要联系上温家，但是却始终不成功，又带着尚且还小的魏无羡逃亡几年，最终不得已逃到偏远的地方才安生了一段时间。那之后他们拜堂成亲，之后没多久就怀孕。临盆之时，谢允出去寻找灵植，为他补身，却被追杀的人找到，重伤难愈。幸好温雅及时找到他，把他带走，这才勉强保住一条命。
等温雅再去寻找北唐墨染的时候，他已经被迫重新换了一个地方。魏无羡一边照顾他和几个刚出生的孩子，一边小心翼翼避开追杀，提心吊胆地躲了几个月，最终还是被金家的人找到。如果不是谢允父亲及时赶到，怕是那之后魏无羡带着还活着的阿苑和阿玉躲在牛角村，谢允父亲带着北唐墨染和阿月的尸体回去，表面上必死关，实际上却是用自己灵力救儿子和儿子的夫人。一晃孩子都已经那么大了，他们已经快撑不住了。温雅不得不冒险停下来，求助自己的弟弟温若寒：“你会不会怪我没有保住阿月？”北唐墨染声音哽咽：“他是个小坤泽，你说过，如果我们的孩子有个小坤泽就好了。可是我……”谢允心疼地将他拥入怀里：“这不是你的错，而且只要你活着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好的事情。”两人休养了一阵，北唐墨染实在挂念魏无羡，便悄悄地来到兰氏。听说他们到来，魏无羡立马紧张起来：“蓝湛，他们是来要孩子的吗？”毕竟当自己儿子养了这么久，他其实很不舍得把孩子还给他们的生父，但是又觉得不还给人家有点坏。蓝忘机同样不舍，从他决定娶魏无羡那一瞬间，他已经把这两个孩子当作自己的，可以说他也同样不愿意把孩子还回去。同样不乐意的还有蓝启仁和蓝家其他人。不过北唐墨染并不是想要把孩子要回去，而是过来看看魏无羡，毕竟他重伤那会儿魏无羡还小。两人见面的时候，魏无羡尽管已经有心理准备了，还是有些吃惊。这个世界的魏无羡和他容貌几乎算得上一模一样，只是年岁不一样，所以看着小些。当时他一度怀疑自己是身穿，后来又在身穿和魂穿之间反复横跳。要不是蓝忘机，他恐怕真的要接受自己应该是身穿这个设定了。但是北唐墨染却和他原本世界的模样更像，虽然瘦得有些过分，但是年岁更加相近。北唐墨染笑着点头：“羡羡，我是哥哥。”魏无羡心里突然一酸，明明按理说应该是陌生人，但是看着他，却有一种想哭的冲动。他走过去扶着北唐墨染坐下：“你好些了吗？”北唐墨染拉着他：“我没事，你在这边过得好吗？”魏无羡点头，除了在净室外面需要装样子，平时他可以说无拘无束的。而且蓝家人都对他很好，蓝忘机更是处处都顾着他。在以前，他从没想过能够过上这种被爱的日子。北唐墨染提着的心放了下来：“那就好，这些年辛苦你了。如果不是我太不小心了，你也不用被我连累，在那种地方住着，也不知道你身体有没有亏损。”魏无羡有些不好意思道：“我没事，蓝湛把我照顾得很好。”北唐墨染见他脸泛红光，笑道：“我来之前还有些担心，如今看你这么幸福，也就放心了。”蓝启仁有些不情不愿地带着阿苑和阿玉过来。两个孩子今日才知道自己的生父另有其人，但是看着他们的脸，又觉得有些怪怪的。毕竟虽然人不一样，但是两对夫妇容貌却几乎一模一样。魏无羡示意他们喊人，看着两个小坤泽，北唐墨染愣了一下，随即忍不住开心起来：“居然是坤泽吗？太好了！”他还担心自己和谢允这辈子不会再有一个坤泽儿子，没想到不只是阿月是坤泽，阿苑和阿玉居然也是。虽然相处时两个孩子和他有些生疏，但是或许是因为脸太像，他们很快就和谢允还有北唐墨染熟悉起来。魏无羡看着他们虚弱的模样，实在担心，便和蓝忘机商量，带两人去了后山，也和蓝启仁说过了，让两个孩子也跟过去住着。蓝忘机有些不解：“魏婴，你为什么对他们这么好？”虽然魏无羡并不是一个小气的人，可是这么快就把儿子拱手让人，还大方的让谢允和北唐墨染去住湖边的屋子，这实在有些不像他。魏无羡说来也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我觉得他们挺亲切的。之前谢公子，我觉得邀请他住下好像不太妥当，不过北唐公子在，我觉得不留下他们不合适。
明明按理说应该是陌生人，但是他却觉得亲切。可能是血缘的力量吧，虽然不认识，但是却觉得亲切。蓝忘机有些担忧地看着他，那你要把阿苑和阿玉交给他们吗？魏无羡噎了一下，不还给人家，不合适吧？毕竟他们才是孩子，是父亲。蓝忘机见他态度大变，小声道：“你之前明明不乐意。”魏无羡假装没听到：“阿羡，我来了。”温潮大大咧咧地叉着腰说道。魏无羡抬头看了他一眼，又慢悠悠地重新躺回躺椅上。温潮笑呵呵的，也不生气，反而献宝一样从储物袋翻出一个巨大的食盒。看我给你带了什么，我们岐山鼎鼎有名的好吃的。魏无羡有气无力道：“我不想吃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之前不是还活蹦乱跳的吗？”魏无羡：“我没事，就是天气热，我不舒服。这几天蓝湛很忙，我就不太想吃东西。”“哦，那你尝尝这个，开胃的，保管你吃了浑身舒坦。”魏无羡本来不想动弹，不过想到温潮难得冒险来一趟，一点不吃也太不给面子了，就坐了起来。两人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，渐渐的聊到了金家。温潮：“金家如今倒是藏得紧，聂家和江家那边怕是不好对付，也不知道这金家从哪儿弄来的坤泽，现在想对付他们，聂家和江家怕是绝对要插手。”魏无羡：“不是说坤泽很稀少吗？而且之前一点风声都没有，他们突然这么做，是不是已经知道了什么事情？”温潮：“肯定知道了，不过他们绝对不知道我表兄他们活着。”也就半个月的功夫，温潮受伤以后没多久，金家突然出嫁2位坤泽，如今外面都在讨论江家和聂家好福气，婚礼的请帖更是不要钱似的，仙门百家还不算，甚至有不少散修和寻常百姓在邀请名单之列。对外人而言，无非就是茶余饭后的谈资多了许多，而对蓝家和温家来说，这意味着金家更加棘手了。